今天这个单子有点烫手，155G 的数本16，老板还要求我打一号，哎，太难了。我本来想往下面打的哈，不过我看到一号他用了最弱的两个隐身塔，还是决定搏一搏。双隐身，那么一个滚木车就能全部骗出来。滚木车配什么呢？超蓝肯定是不可以，这个阵引导性太强了，超蓝很容易走歪。那我觉得可以配泰坦，并且是闪阵泰坦。我们可以用闪阵闪掉单头连弩和小屋，然后天勇点多头，这样泰坦的路线是吧？左边这一条就出来了。最左边再用蛮王和女巫，轻边，对，这个阵应该就三了。OK， 就这么打。那就是带六闪电一地震，弹跳狂暴，然后招兵两根慢三泰坦五个天使。那他这个号永王的狂暴宝石只有一级，就不带小永王了啊，换成两个女巫六边。那如果说你们的狂暴宝石到了十级，就可以把女巫换成小永王，然后一个龙宝五个气球，再加一个泰坦两个法师和两个胖子用来收尾。主力要过大本，所以援兵呢最好要带泰坦和雪怪啊，然后狂暴冰冻和滚木车，这样也不怕大本周围的陷阱。然后他宠物是没有挖挖和灵狐，那闰土就只能带最撇的莱西了。哎呦，女王的小马还在升级，行吧，随便用个瘤子。来来来，开始操作。首先我们在正十二点点上天勇，对，因为它是多头嘛，带闪消的效果会比较好。然后这里闪阵闪掉连弩单头还有小屋，对，而且这个闪消哈还能帮我们天使探一下路，对吧，存点气球。那这个时候啊我们就慢慢的等待。对，你玩天勇啊，不管是超蓝还是泰坦，前戏都可以控制在一分钟左右，不要超过一分钟，也不要时间太短。对，有电塔没关系，没有小屋，没有骷髅就行，好吧。那如果说你碰到什么骷髅，可能要补法师，还要给女王狂暴啊。那我这还算是比较幸运，只有两个电塔。OK， 这边点掉多头，点多头一下两下，再来一下。OK， 掉了，我们用蛮王六边，是不是？然后泰坦一字滑啊，女王滚木车看准一点呐、开到那个节点墙，好吧。对，后面气球，那右边清干净，左边有蛮王，是不是？这个泰坦就会稳定的往中间走。两个隐身塔看到没有？直接白给，在我滚不成面前都是笑话。这边去打女王泰坦 ，OK， 有点分散了、主力。这蛮王，这永王在跟谁呀？永王，爆本爆本爆本，爆本陛下狂暴，来金身，舒服。这个金身给的很极限，给的很极限。他这个还没援兵啊，不过有援兵也没关系，是吧？蛮王还有真男人，还有天神下凡的灭霸全套，这个灭霸全套很关键的，蛮王能够打出很多的伤害，对，遭遇骷髅和电塔群也不怕。这三星这么简单吗？我还以为会遇到什么比较大的阻碍啊，好像没有了。我甚至这个时候闰土都没有下的，现在这个强化药水确实牛批啊，对。现在素本呢，你王可以强化的满级啊，只是那个技能，对，技能会稍微弱一些啊，会稍微弱一些，不过比之前要好嘛。之前强化药水只能加五级，是不是？换一个弹跳，然后闰土就给他让了。哎呀，还有三个人观战，兄弟们，直接给老板部落的人现场教学啊，拿下拿下啊，咋整啊？就这。